可以拉近呢。这是澎湖的海上花火第5次的释放现场。你看，离现场有几百公尺？300多吧。300多，3公里了，300多。3米远。啊，爱心呢？你看它这样一起用起来有没有？然后合起来变成一个大爱心呢。哇，这一颗够亮。碰那么大声在哪里？碰那么大声，竟然空抛弹，对不对？照理讲，砰，应该就海上的啦，这是海上的。哇，爆！那么大声！哦，我知道了，就是先释放完了。是先有铃音还是先有声音啊？先有光。超有声啊！你看。哦，所以光已经完了才有声音了。对啊。所以不是空包弹了。对啊。这是闪电的原理。哇，这个现场看非常非常的大，可惜我的 iPhone 手机没办法拉近。好可怕！啊，这个要用我们的 Sony 照相机才会漂亮。哇！现场尖叫连连，可惜我们离了2公里。好，录制时间2分30秒。